直到3刷《甄嬛传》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它里面有这么多细思极恐的细节。比如第1集的选秀环节，安陵容明明资质平平，为何会被皇上选中？难道真的是因为落到发髻上的那只蝴蝶吗？答案是否定的，因为这场选秀本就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阴谋。要想了解这个问题，就要先理清皇上和太后的关系。彼时正值新帝登基，后宫格局尚未稳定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太后深夜造访养心殿。所谓的养心殿，相当于皇上的综合办公室，是权力和政治中心，而太后是后宫第一人，贸然来此本就不合时宜，甚至还有点越界的意思。在历史上，慈禧太后曾在养心殿垂帘听政，将皇帝架空成傀儡，所以对于母亲的造访，皇上是心生不满的。母亲为儿子带了绿豆百合粥，打着天气炎了的幌子，聊的却是传宗接代的事儿。皇家最要紧的是要开枝散叶，绵延子嗣，为此才要3年一选秀，重视后宫。皇额娘交选是，那么选秀的事儿就定了，一切听皇额娘安排。哀家老了还能安排什么呀？让内务府挑个好日子，一轮一轮的挑下来，挑得出色的给你为嫔为妃。前面说自己不便安排，后面又要内务府挑日子，明显是心口不一，甚至还有点越俎代庖。这说明母亲性格强势，母子的关系并不好。而太后所谓的绵延子嗣，也不过是句场面话，她真正的目的是通过选妃来制约华妃的势力。多年以来，皇帝独宠华妃一人，其兄长年羹尧更是居功自傲。这样的年氏集团已经严重威胁到皇宫政治平衡，就像现代职场一样，当某个部门功高盖主时，管理层便会启动招聘计划，引入新鲜血液来打破原有格局。所以说，太后的选秀提议本质上是一次人力资源的战略调整。皇上十分聪慧，当然能洞察母亲的小心思，但对方是长辈，他也不好多说什么。皇帝愿意选新人就好，只是也别冷落了旧人。朝政再要紧，后宫还得常去。还有皇后，再怎么说也是主母啊。这段话一语双关，表面上是建议，却带有指责之意。皇上不便回绝，于是便下榻景仁宫，皇后亲自下厨，为他准备了丰盛的御膳。看到这里我都有点饿了。听说熊喵来了和甄嬛传联名了，25号就官宣上线了，到店打卡还有很多甄嬛周边，下了班一定要去吃一顿。几天之后，到了选秀的日子，皇宫里来了很多秀女，大都是达官贵人的女儿，其中最普通的就是安陵容，要背景没背景，要权势没权势。东阳县城安比怀之女安陵容，年16。臣女安陵容参见皇上太后，愿皇上太后万福金安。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，皇上其实对她并不满意，或者说对选秀都没有兴致，只想敷衍了事。撂牌子，赐花。太后看出了皇上的心思，又不好出言提醒。可就在这时，安陵容却突然开口：安陵容辞谢皇上太后，愿皇上太后身体安泰，永享安乐。旁人被撂了牌子都一脸的不高兴，你倒懂规矩。陵容此生能有幸进宫见到皇上太后一面，你是最大的福气。安陵容的落选感言让太后找到了契机，于是主动开口称赞。要知道太后可不轻易夸奖人，她这么做有2个目的：一是对此女很满意，她性格温顺，既能制约华妃，又不跟皇后争宠；二是在提醒皇上卖她个面子，将此女留下来。这时一只蝴蝶飞上发髻，鬓边的秋海棠。皇娘，既然她都带着花了，就别此花。皇上听懂了太后的言外之意，便顺着蝴蝶的借口将安陵容留了下来。事实上是皇上对太后做出的妥协。所以说安陵容的入选看似偶然，实则背后有其必然性。她的父亲是松阳县丞，可以说身份卑微，没有强大的家族背景，这意味着他进宫后不易形成外戚势力，更加容易掌控，也为他后来人性的扭曲，沦为宫廷斗争的牺牲品埋下了伏笔。